警方来到江姓嫌犯父亲开设的铁工厂，发现大批具杀伤力的改造空气枪、半成品手枪以及改造工具零件等。江姓男子多次因贩卖军火被捕，却屡传不到被通缉。逃亡期间，伙同杨姓男子在网络贩卖改造空气枪，三年至少卖出十多把，获利超过80万元。江贤自106年起贩卖改造空气枪，遭警方查获2次。并遭台中地方法院通缉，仍恶性不改，以购买成本5至10倍的价格贩卖改造空气枪，统计108年迄今，改造枪支获利约新台币80万元，查扣改造手枪1支，改造空气枪7支，半成品手枪3支，改造枪械工具1批等证物。同样涉嫌改造空气枪的徐姓男子，则是因为疫情失业没有收入，又对枪支有兴趣，便上网学习改枪技术，想要贩卖获利，但还没有卖出就被警方查获。徐贤因疫情失业，又对枪支改造有兴趣，所以上网学习如何改造枪支，将操作枪改造成功后，便遭警方查获。是嫌犯自制的测速枪，那枪会从这边打进来，打进来的时候，你看这边会有弹痕，那像这边的话，它就是会有发光，然后从这边去测量它的速度，那它计上的威力就是以钢珠的质量配乘以这个的速度，去得到它总共有多大的威力。警方呼吁民众踊跃检举改造枪械工厂以及持有枪械等不法犯行，警方也将持续展现强势作为，积极查缉，防止不法枪支为黑帮所用，保障人民生命财产安全，确保社会安宁。记者综合报道。